材料清单：菠菜适量，粉丝一包，生抽适量，醋适量，盐适量，鸡精适量，白砂糖适量，葱一根，辣椒油适量，香油适量，熟白芝麻适量，蒜适量，菠菜去根，洗净，开水中焯一分钟左右，捞出过凉水，这样菠菜能保持嫩绿色，分干水分。备用粉丝往开水中煮三分钟左右，捞出放凉水中浸泡，菠菜和粉丝控干水分，菠菜切成小段，一起放入大盆内，根据个人口味加适量盐、鸡精、白砂糖、生抽、香油、辣椒油、葱花和蒜碎，搅拌均匀，最后撒点熟白芝麻。